31岁 TVB 力胖花旦新剧中为跳钢管舞磨到大腿内侧受创。TVB 热播剧集《动人的时光》初接至今备受关注，剧情主要讲述男主角袁伟豪要在一次心肌梗塞中猝死后被女主唐诗勇医挽救活，但袁伟豪自此后就要靠不断亲吻人来偷取时间为自己续命。 不少剧迷表示，这样的主题环 TVB 还算新奇，毕竟以往没有过，还是对剧情发展表示期待。除了剧中担任男女主角的袁伟豪与唐诗咏备受关注外，还有一大亮点就是在剧中担任女二号的朱晨丽了。 朱晨丽近年来备受无限力捧，除了剧集曝光率高了，各种的广告片约也是不断的。而这次在剧中的演出，朱晨丽就表示对自己是一个很大的挑战，皆因在剧中她饰演钢管舞老师莫西莲，而且还要有高难度的性感演出大跳钢管舞。 朱晨丽本身是毕业于香港演艺学院舞蹈学院的，不过她主修的是芭蕾舞，对于钢管舞她也坦言，对于自己来说完全是零。虽然有舞蹈基础，筋骨柔软，但朱晨丽却表示在练习钢管舞的过程中还是遇到不少的困难。 不知道各位剧迷有没看追前一集的剧情，朱晨丽完美的表演了一段钢管舞，她脚踏6寸高跟鞋，配上穿上露脐装衬迷你短裤，真的超级美。身材所爆的朱晨丽还是港姐出身，名副其实的又样有身材，不少观众表示好养眼。 正所谓台上一分钟，台下10年功。为了完美呈现表演在镜头面前，朱晨丽可谓是下足苦功了。她接受访问时表示，练到手脚都淤了，大腿内侧生水泡，因为内侧的肉好嫩，钢管摩擦时简直有种起火的感觉，好痛！我是每天都跳到大叫。 除了上课，我还有做 gym， 要操肌肉才够立体起自己整个人。我还买了哑铃，在家里每天都练习套动作，健壮点跳起来都轻松点。除了练习心酸之外，朱晨丽还爆料自己其实更担心的是拍摄的时候会走光，皆因自己为人比较保守，没那么开放。 我本身比较怕丑，要展现美态的同时又要穿好少步，最怕拍摄时会走光。我有跟老师上堂学习，老师还陪一起去拍摄。